兔子姐姐帽子掉进坑里该怎么办？我有一顶漂亮的新帽子。这时刮起了一阵大风。啊，我的帽子！等等我，等等我！我的帽子掉到坑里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哦，兔子姐姐用手够，可是怎么也够不着。够不着。啊，有了！兔子姐姐想用树枝把帽子挑上来，这个办法能行吗？喂，帽子被翻了个个儿，呱呱！哈，又失败了！哼，气死我了！兔子姐姐往水坑里踢了一块石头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！啊，石头可以让水位上升！哈哈，有了！兔子姐姐抱来了一块大石头，当石头掉进坑里，水面又上升了。哇，我的帽子升上来了！嘿，太棒了！呱呱！请看下一集。